价值4000多的汽车钥匙长什么样？今天就说到福建粉丝发了一把新款奥迪车钥匙维修，看钥匙外观非常新。我们看纸条上写的什么？洗衣机洗过半年多了，电池用电非常快，10来天就没电了。现在我们按遥控器按键，只灯不闪烁。我们先把应急开门钥匙取下来，接着把电池架抽出来，看到电池架上并没有安装电池。接着我们给遥控供电，测试遥控器，按下遥控按键，指灯正常闪烁。观察电流表，带电流1.27，遥控器严重跑电，带电流非常高。我们这花点时间，在保住遥控器外壳和主板的前提下，把一次性固定的遥控器外壳打开，观察主板正面几乎看不到进水腐蚀的痕迹，只有电池架这儿有一点轻微的腐蚀，这点进水腐蚀应该不会造成遥控器很严重的跑电。接着我们把遥控器主板固定好，用按表对遥控器信号发射部分和遥控器供电部分进行测量，看是否有损坏的配件。据粉丝后来描述，遥控器不只是跑电，还有点感应不灵敏。经过我们反复测量，确定遥控器的主要问题出现在遥控器信号发射部分，遥控器的主供电部分没有配件损坏。我们根据遥控器损坏的配件来判断，遥控器进水之后可能又被重摔过，造成了遥控器后期的跑电。遥控器进了那一点点水，而且还半年多了，有问题的话早就出问题了。更换好配件，我们再次给遥控供电，测试遥控器，观察电流表，带电流恢复正常了0.01，遥控器不跑电，按遥控器触发电流也正常，遥控器跑电问题解决了。下一步再对遥控器主板细节进行处理，主板正面的3开关更换成全新的。接着把遥控主板正确的安装到外壳里面，再给外壳四周涂抹均匀密封胶，尽量让遥控器恢复原车的防尘防水效果。接着把遥控器上盖扣上，用力压紧，挤出多余的密封胶。因为密封胶干的没那么快，我们先用胶带对外壳进行简单的固定，接着给遥控器更换一个新的2032电池。我们安装好电池架，接着把应急开门钥匙安装到位，按一下遥控器，指灯正常闪烁。再用设备检测遥控器，按遥控器3个键都有信号发射。钥匙维修完成，感谢您的观看。